让。燕子来过了。啊，是啊，他来送手包，放在你房间了，还写了一张纸条，祝你们俩幸福。为什么不留下他？为什么要留下他？他只不过来送个包而已啊。哎，乔芳，你等等，你啊，就不要给自己找麻烦了。燕子让我转告你，让你不要自作多情。燕子不会说这种话，他告诉我的是，别忘了下一个约定。下一个约定。慢点儿，小祖宗哎，注意安全。哎呦，这还。